来四来看中度风台卡路愈来愈接近台湾，气象局宣布，今日暗时5点半会发布陆上风台警报，愈暗北部风雨会愈大，明仔载雨会阁落愈大。明仔载暗时开始，西南风增强，所以中南部风雨嘛真大哦。北部敢会放风台假，就要阁继续观察风台的发展。 台北市大稻埕码头当咧无闲，因为风台卡路，即我放伫码头的货柜便所大头拢爱搬走。风台当咧距离台湾500公里的东北东海面上，初三、初四是影响台湾上明显的时阵。气象局已经发布海上风台警报，也提醒家人北海岸、恒春半岛沿海、嘉南苏绿岛，可能会有9级到10级的强阵风。估计初三暗头会发布陆上风台警报。 在今天，台风逐渐的通过这个琉球北方的这个海域，那明天呢会持续的接近到台湾，所以到明天深夜呢，大致上会来到距离我们最接近的这个时间点了。可能在明天就是白天就有机会接触到台湾的这个本岛的陆地。那一开始会受到这个陆上的警戒的影响的范围，大致可能会在整个北海岸东北角的这一带。即阵当咧满潮期间，大稻埕码头的引桥也互大水引起。气象局表示，目前雨水较集中伫北部地区，愈晚雨愈大。中南部初三开始风雨变大，风台的雨水加上满潮，尤其伫中南部爱防范可能做大水。 从周四的晚间开始，就会在逐渐的累积哦，尤其山区的部分，它开始的时间比较长。那其实，在周五这个时间点呢，整体的西南风的强度也都是比较强的，也带来比较多的水汽。明显降雨的时间点大致就是落在周四的晚间，一直到周五一整天，甚至可能会后续延续到周六。初三台湾北部，尤其北海岸，估计风雨会增高。北台湾县市初三敢有可能放风台假？台北市长周万安甲桃园市长张善政表示。 会看台北、新北、基隆、桃园的预报资料，可能市民通勤的安全性才做决定。关于详细的县市会做同款的决定。记者郭天台北报道。